他这个视频呢是从背面拍的啊，看不到正面的这个动作，所以也很难去分析啊。所以今后的这个公开课的学员啊，记住拍的时候，如果说你没有条件拍多角度的话啊，你就拍这个侧面的角度也可以啊，起码我能看到你整个身体的这个动作，是吧？啊，他正手的这个动作从背面看的话啊，有可能这个大臂和身体夹得有点紧，在这样打球。啊，他的手腕是很灵活的，手腕和前臂是很灵活的，稳定性也很好啊，手腕很放松，这点是比较难得的啊。这个球他发球机调的速度可能是调的最快了，这么快的速度他球打的还比较稳啊，比较稳，上台率还很高啊，这点不错，手腕的稳定性很好啊，可能大臂还有一点点夹，是吧？今后打的时候大臂还支撑开一点啊，30度角支撑开一点，再来转腰放松转腰啊，就更好了。反手推波横波的这个动作打的是非常标准的啊，基本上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啊。乍一看的话呢，感觉好像像这个专业队的运动员一样的打球啊，这个架势很好啊，重心的调整都比较好。今后在打球的时候，这个下半身还可以再放松一点，再放松一点啊，就更好了。在横波的时候，动作不要甩得太大了啊，不要太大了，稍微再控制小一点啊，稍微小一点，放松一点啊。脚下呢，下半身的时候重心。啊，放松一点。正手弧圈球的这个动作呢，发力的这个力量有点散掉了啊，这个拍面啊，是吧，一甩到左边去了啊，手腕甩到左边去了啊，力量集中一点，要会自动啊，拉完球以后要自动动作啊，不能无限的往左边去甩。你手腕是很放松，但是你的前臂的力量没有一个自动性，没有一个前臂的加速度啊，所以你拉过去的这个球啊是甩过去的，是吧，甩过去的啊，没有什么速度啊，虽然说甩过去的力量也比较大啊，但是还不够集中，要自动到前面来，拉前冲的时候拉完了自动到前面来啊，拍面向前压，压好啊，不要刻意的动手腕动多了，手腕轻微的调整一点拍型就可以了，一点点啊，利用这个肘关节和身体来压拍，来压拍，压一点就可以了啊，手腕不要主动的去用的太多了啊，用的太多了啊，我学一下你的动作啊，啊，主动甩的太多了，是吧？手腕是散的，手腕太散了，手腕要自动，要自动到前面来，是吧？啊，手腕要自动到前面来啊，不能甩了，不能软了，是吧？不能软了啊，力量就出不来。反手拉下旋球的这个问题啊，和其他的这个学员也是一样的啊，前臂向上提的多了啊，腰部向前顶的不够啊，往上甩的太多了，动作再小一点，力量集中一点啊。刚开始练的时候呢，动作先小一点，不用很大。跟拨球的动作其实差不多的啊，反手拉，只是说引拍的时候手腕向内更内收的更大一点啊，手腕更放松，摩擦的更多一点啊，这是拨球对吧，啊，这是拨球对吧，拉的时候下来一点，向前啊，向前上方是前臂和手腕向前啊，再看一下拨球拉拨拉，正反手的搓球呢问题也不大啊，主要是手腕的这个灵活性和控制力还不是那么好啊，可以看一下这个周洪成小朋友的这个训练的视频啊，他正反手的搓球的控制是非常好的。然后呢，再看一下你这个正手发下旋球的这个视频，正手发下旋球呢，主要是一个问题啊，身体站得太直了啊，这是很多人正手发球的一个问题，站得直直的，就这样发出去，重心要有起伏啊，根据你抛球是吧？你看比赛当中是怎么发球的，重心先压低，准备的时候重心压低，然后抛起来，重心上来，跟着球一起上来，球下来以后重心再往前送啊，看一下，先压低对吧？抛起来，
啊，再看一下啊，重心发球之前先压低啊，重心压低，两个脚膝盖弯曲啊，压低，抛起来，重心起来啊，起来，转腰，起来，转腰。啊，你不能一直站得直直的，是吧？发的时候就站得直直的，啊，这点是需要注意的。